四位梦想观察员，你们好，我叫吴敏，来自陕西渭南，我今年29岁了，然后我在广东中山工作。呀，我以为你会一气说下去，一句都不用我问了呢。那你接下来给我们想带来什么样的表演？我接下来会带来一段街舞表演。哟哇，准备好了吗？老师，我准备一下。小伙伴呢？准备好了，给我个手势。请开始你们的表演。这是我目前为止见到的最灵活的小胖子。谢谢老师。杨幂，什么感受？最后那下是不是有点疼？那感觉是地板疼还是演员疼？sorry 老师，我喘一下。你先喘，我先杨幂老师先喘，我们先聊，没事。对，杨幂老师你先聊会儿。我真的这也是我见过最灵活的胖子。我二舅说杨幂老师先聊。好吧，不好意思。我想听岳老师先说。这也是真的是我见过最灵活的胖子。我希望有一天能够跟你一起搭档说一场相声，因为真的吗，老师？您说认真的？认真的，我可要当真了。因为脸盘子比孙越还大，我觉得。他们都说我是女版孙越。但你肚子没他大啊。你介绍一下自己，我特想听你介绍一下自己。我是一名舞蹈老师。哦。对。你是哪儿人？我是陕西渭南的。哦，但现在在广州工作。对。啊、嗯哎，我觉得咱们先还是各谈谈各个的想法。我觉得他正经八百还要喘一会儿。啊、哦，行，你再喘会儿，再喘会儿。再喘会儿。为什么喘不能转过来呢？我觉得我男神在这儿，我不好意思。你男神是谁？我们先谈才艺，然后再问问题。好。超级可爱，超级，而且他在跳舞的时候非常的有自信。他在跳舞的时候非常有自信，非常有自信，而且很他的表情转换的非常娴熟，可爱的时候就可爱，酷的时候就非常的酷。没错。嗯，很性感又很可爱。哦，谢谢杨幂老师。对，蔡老师，这个舞蹈对于整体的这个观众，我觉得从我的角度来欣赏的角度来讲，我觉得还是很有这个可看性的。你看过吗之前这个节目？又看过。这看过也不告诉你。
整个的这个舞蹈的这些动作，我觉得都是很具有当下这种街舞的这种时尚感啊。嗯、对，这是我觉得是很精心的来编排了这个舞蹈了啊。是的，是的。然后有两个小伙伴这种配合呢，我觉得是非常对的啊、嗯。如果我要是你的话，嗯，我就再挑俩小胖子儿，挑俩小帅哥啊，小胖墩儿啊，也我就可能是因为我觉得希望这个舞蹈呢，如果说光仅仅来欣赏你的舞蹈是不够的，嗯，但你这个舞蹈真正要想吸引人的眼球，应该是什么？就是发挥你自身的这样的一种喜感。嗯，在这个舞蹈动作编排当中，不仅仅完成那些这个街舞的技巧性的动作啊，我觉得里面完完全全可以加上一些喜剧的舞蹈动作，一种喜感，跟观众的那种互动啊，或者说跟你现在跟伙伴之间的互动少了一点哦。嗯，如果旁边的小伙伴之间，比如说有在衬托你的动作，嗯，比如说他们有一个托举，嗯，或者说呢你在托举，对呀、啊，俩小孩抬托举。或者说你给他们这个耍一下，比如说他们做了一个特别那个很酷的一个动作，那么让观众以为你肯定做不到，哦，你啪一个反差，你做到了，哎呀，懂了，你懂了吗？所以我觉得你这个舞蹈的取胜不是靠舞蹈动作取胜，是要靠编排来取胜。哦，明白，懂。谢谢老师的指点，我以后会改进的。嗯。月月，哎，说，你看这舞蹈的感受？我看这个舞蹈的感受，那就是想合作一回，就想把这俩伙伴换下去，你上。合作跳舞可以吗？合作跳舞可以吗？蔡老师这个托举真的是提了一个很悲壮的一个要求。你想让我们互相托举一下是吗？别，你多少斤？我们不问啊，不问。希望有一天咱们能合作，就是跳舞也好，说相声也好，好吧？真的吗？真的。哦，好荣幸。给我的感受就是很好看，很有观赏性。嗯。我觉得你再有两个小伙伴，就两个小帅哥，我觉得没必要是小胖墩，两个小帅哥，哎，在你身边陪衬啊，更突出你，哇，太美了。哇。然后我就从此变成女神级别了吗？但是我真是觉得他们给这个所有的微胖界做了代言，我是觉得真是应该像蔡老师所言，这也是我想的，上来就应该是一堆小胖墩组合，一个比一个灵巧。我一看他舞蹈第一个动作，他把腰扭成那样了，我一看，我坏了，我说我都不行，真的特别好。而且你的演出才叫真正的视觉上的冲击力。哇，老师评价太高了。我能冒昧的问一下你的年纪吗？我今年29岁了。29岁了。哎呀，对，太冒昧了。太冒昧了，对吧？因为我觉得所有的但不像所有，对，他不像，因为他特别可爱。我觉得所有的胖女孩都是潜力股。而且我觉得你跳舞的样子特别的性感迷人可爱，对对对，是真的，是真的，真的自信，他能够驾驭得了这个舞台。对，是的，如果刚才他们不提伴舞的事儿，我已经忘了刚刚有伴舞，因为我全程就在看你，我根本就没有注意到伴舞。哇，谢谢老师，谢谢老师。但是我有一个，我有一个这个想法，就想问问你，你到底是？跳什么舞可以让自己的体型变成这样的？因为按照常人来讲，跳舞之后身形会变得瘦一些，是不是？啊，你跳的是什么舞？跳舞之什么舞？蔡老师想问的就是，你跳舞之前是一个瘦子吗？其实跳完现在这样。其实我跳舞之前也挺胖的，但是跳完舞之后更胖了。哎，你看，哦，这个就不同于常人。那他就是把越跳越胖。他以前的肉啊是松的、棉的，哦，现在是紧致。棉的，紧致了。特别紧，特别紧，对吧？但是如果我觉得我不跳舞的话，可能我会更胖。嗯，是吧？对对对。那我再问一个问题吧，也没关系了，反正我觉得我一般见的这个胖胖的妹妹啊，我都觉得你们肯定就是心态非常好，对，不会介意别人说你胖啊还是什么肥啊，不会的是吧？啊，会吗？会介意吗？头两年不会啊。就是
一开始吧，没有学跳舞之前，我觉得我会介意，但我学完跳舞之后完全不 care 了。不 care， 对。对，那我就要问你一个不 care 的问题了，完全不 care 的。嗯。29岁了。嗯。有恋爱对象，结婚了吗？有男朋友了吗？我目前是单身。哦，还没有成家。是的，但是，我妈就老着急了。那我想问问你，你的理想型是什么样的人呢？我的理想型啊。啊。是瘦子还是胖子？哪种？就是、你喜欢哪一款吧？比如说，就我们这样，喜欢哪一款？对，比如说我们仨啊，能行吧？应该是月月。喜欢哪一款？我喜欢沈腾老师。天哪！我想问一下，没想到你也这么肤浅。没有，老师，我跟你说，我真的一点都不肤浅，因为我觉得你是长在我笑点上的男人，真的。哦。真的。并不是因为我的容貌英俊吗？并不是因为英俊吗？您年轻超级无敌帅，您年，sorry 老师，我都说错话了。哇，你先有容颜褪去的那一天。就我特别喜欢您，因为您的所有的综艺呀、啊，包括您的小品呀、啊，包括我晚上睡觉都是放着您的小品睡觉的。哎呀，你瞅瞅。就是不花钱看我电影了。我花钱去看您的话剧，但是我每次都看不到您本人。对，然后我就一个人买票，然后去到广州，多么不敬业。去广州，然后住一晚，然后看您的就是您团队的开心麻花的那个话剧，买票每次都买票看，像，对啊，像吴龙山伯爵啊、理查的姑妈我都看过，现场看的，对。那真是老粉丝了。是的，是的。所以看喜剧我也觉得有一个功效啊，除了让你笑还能够增重。你就是聊笑在你上太显著。其实看到你我想到那句话，就是心宽体胖。对，心宽体胖。真的。老师您说的是对的。一般的胖胖的妹妹啊什么的，或者胖胖的阿姨啊什么的，我认为我总结是他们的生命状态特别乐观。大大咧咧，爱谁谁，爱咋咋地。对对对。所以心宽体胖，是吧？这样。你刚才那么夸这沈二舅了，我们俩坐这儿，你这儿也不说两句啊？这儿。蔡国庆老师，蔡国庆老师是国民男神，对。然后、对。这我是的。然后小叶叶老师是我们公认的，就中国我们最可爱的相声演员。哟、你瞅瞅，这胖妹妹，我的决定是 yes，直接给 yes 了。那你为什么要走上中国达人秀的舞台？我刚开始跳舞的时候吧，就是我是在那个广场上练习的嘛，就是旁边很多路人，他们走过去都会看到我在跳舞，哇，就那种眼神，完了之后就发出一阵笑声，但是我就知道那个笑声它不是那种开心的那种笑声，不是善意的，对，不是善意的，就嘲讽嘛，对，包括我的朋友说，哎，我想去学跳舞，你觉得怎么样？他说，哇，你这么胖，你去学跳舞，你是搞笑吗？我觉得你去当搞笑演员还差不多，就他们都不看好我，对。然后我爸妈其实一开始也是一样的，他们就觉得，哎，女孩子嘛就应该，就舞蹈是吃青春饭的，他觉得就觉得有个稳定的工作就行，就也是不太认可我跳舞这块。但是我就觉得我来到这个舞台，我也向所有的就是不看好我的那些朋友，包括就是一些陌生人，我就觉得我是可以的，我真的是喜欢跳舞，对，我可以的。你那么热爱舞蹈吗？有多爱呀、我觉得就有人也问过，哎，你就是对舞蹈你那么喜欢吗？我就觉得我脑袋中就是我可能以后老了，然后我脑袋里面非常幸福的画面就是跟着一群姐们然后一起去跳广场舞。对，霸就是整个霸占整个广场舞的那种感觉，就觉得非常幸福，我要跳到老的那种，对。你一直在跳这种欢快的舞蹈吗？是的，是的。忧伤的你会跳吗？忧伤的。能不能现场即兴来一段，给争取给岳老师跳哭了？忧伤的也行，因为我就是也有的时候心情不是特别好的时候，那我也会用舞蹈来，就是抒发一下我的感情什么的。OK， 岳老师，请来一段二泉映月。
音乐老师有没有忧伤的音乐？咋还真给忧伤了、啊？哇、哦，太忧伤了。谢谢，可爱的小手，把你男神跳笑了，sorry 这音，哎，我好忧伤啊，刚才，小手太可爱了，太可爱了，他完全没有把我带进那个忧伤的感觉里，不进，哎，真的是太可爱了，要在地下连滚带爬，好 ，OK， 你的梦想是什么？我的梦想，我的梦想是就是在我们中国就找很多像我一样体型的女孩子，对，然后好好跳舞，把她们跳胖，去参加世界街舞大赛，对，世界街舞大赛，对，代表中国。特别好，嗯，希望能够早日实现你的梦想。那么谢谢老师。对，该到了大家做决定的时候了。啊，好，秘密。嗯，我觉得今天因为你站在这儿，然后才让我相信，我觉得自信的女孩子，不管你的外在别人会怎么说你，我觉得。内心的开心最重要，并且你找到了让你喜欢做的事情，所以你在做你喜欢做的事情的时候，你散发着巨大的魅力，又可爱又性感又迷人。我说的都是真的，谢谢，因为我非常的喜欢你，我也很被你感染，你非常非常可爱，我也很喜欢你，非常非常的可爱，很多人都很喜欢我，我知道的。所以我今天的决定是 yes。哇、哦！谢谢女神，谢谢女神。我是女神，她是男神，是吗？这三位男神加一位女神，很轻易发现了吗？这个沈腾老师，沈腾老师，您是我的男神加一，加一，对，你是一。蔡老师，嗯。就你今天这个才艺啊，嗯，我是希望你有改进的地方，因为在这个达人秀的舞台呢，有很多的这个独舞、双人舞啊、群舞也有啊，都是每一个舞蹈都是一定要各具特色，就你今天这个整个的舞蹈的这个技术性而言的话，因为我总是要强调。一个才艺仍然是要有技术性的、啊、明白，所以我希望呢你这个舞蹈呢能有一个根据自身的这个条件、每一个舞者每一个艺术家都应该根据自身的条件来进行这个新的这种编排、以求达到更好的效果、对吧，就像歌唱演员唱歌的人一样，或者说这个每个人都根据自己的自身的嗓音和他的外在的形象来量身打造一些他的特质的歌曲，这是一个成功的非常重要的一点啊。明白。所以我觉得今天在你的舞蹈当中呢是欠缺这一点，是欠缺这一点的。但是我会想到，就是在你的身后，我们不得不说，你的身后的群体还是挺庞大的。虽然说我们不以肥与胖来论人啊，但是中国呢，我必须要说，中国的的确确现在有很多的这个肥胖的小哥哥、肥胖的小姐姐、小妹妹，肥胖的，包括很多的孩子，因为我是做父亲。大爷，就胖就行了，不要加那个肥。啊，不能说肥啊、
就是胖。请给我们这个群体留一些尊严。对对，肥又肥又胖，肥胖又肥又胖，听起来好大。胖胖说胖胖吧，那好，胖胖的啊，就是胖胖的啊。包括在学校也会看到一些胖胖的小同学啊，胖乎乎，胖乎乎，胖乎乎，嗯。胖乎乎这么一说呢，其实中国的传统呢，其实愿意把胖胖的人呢还称作这个福娃呢，胖娃娃胖宝宝，是这样的吧啊？是的，是的。但是我仍然要敢于说真诚的话，嗯，就是如果说过度的胖胖，嗯，其实对身体一定是不太方便的，嗯，或者说我们每个人渴求更健康的人生状态的时候，没有人说我这辈子哎呀我要长到200斤，我要更胖，可能都希望自己的身体更健康啊。嗯，但是面对当下的中国的这个现实呢，会有很多胖胖的，会有很多胖胖的人，但是你给他们做了一个非常好的好的榜样，好的榜样。谁说胖胖的人不可以跳舞？对，是的。谁说跳舞只有身材好的才去跳舞？对。所以我觉得你这一点的这种示范作用让我看到了，你可以给这样一个胖胖的这些哥哥、小哥哥、小姐姐们、小朋友们，给他们做一个好的表率，告诉他们，胖胖的仍然可以健康快乐的跳舞。蔡老师，不要再强调啊，不能再强调胖，你们怕我说这胖胖的吗？没强调胖，强调也就强调了800多遍，还好。我听懂了，秘密，所以。我的决定是，做胖胖的你，快乐的跳舞 ，yes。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到底。该我了吧？蔡老师总是说胖胖的你，胖胖的你，胖胖的你，胖胖的你。我真的不爱听说胖胖的你，胖胖的你。岳老师，您很瘦，您比我瘦。没有。其实不胖不瘦的你。其实我来的时候我就给自己一个标准，也给台上的你一个标准，台上的任何人，就是一定要专业够厉害，然后能给别人带来希望，能代表中国达人秀走向世界。其实你达到两个，一个是什么呢，就是我觉得你今天这个舞蹈虽然是街舞，但是没有给我特别的经验，但是你达到两个我心里的目标，所以说我的决定是Yes。 啊，谢谢叶老师。但是你的舞蹈要继续，我会继续努力编排更厉害的。明白，蔡老师说的话我也记住了。胖胖的你。我想说的是，所以现在三个 Yes， 现在是三个 Yes。 我想说的是，把记忆先放在一边，做人要更真诚一点，谁是男神就是谁。不要受外界压力的干扰。是男神。沈腾老师就是我的男神，因为就是我有一段时间就是特别就是。好，那先不说了。哎。我觉得美，我觉得美没有一个标准的答案。我觉得从你身上，你的自信，你的坚持，这就是一种美。就像我们开心麻花一样，有长着各式各样的演员，但是他们都散发着各自的魅力。对。你的表现惊艳到了我，所以我的决定是 yes。 谢谢老师，恭喜你成功了。恭喜你，恭喜你，恭喜你，辛苦你们了，加油。蔡老师还给人支招要托举呢，托举，对，托举，你瞧这欢呼都蹦不起来，离地就这么高，刚才。